大家好，这是 Nature Spirit 灵芝精华。我以前是吃果油，后来我的妈妈从网上看到了 Nature Spirit 灵芝精华。我以前开冷气睡觉的时候会感冒和鼻塞，现在吃了 Nature Spirit 灵芝精华就不会了。我是每天早上空肚子的时候吃一粒 Nature Spirit 灵芝精华。我感谢 Nature Spirit 灵芝精华解决了我的鼻塞和感冒的问题。